家好，我是行车王小沈。今天有一位客户啊，他说他在行驶的过程中听到这个车上有异响，但是没有过来检查，过了很久再过来检查。现在我们来看一下磨损到什么程度了。这个轴承的防尘帽不是取下来的，是磨损掉的。这个螺丝啊都已经取不下来了，是切割开的。整个这个珐琅盘底座都已经磨烂了，这里边的轴承已经磨得没有了。刹车盘磨损更厉害，所以当车上出现异响的时候，要及时检查一下。看这里的丝扣都已经没有了，小轴承的珠子也没有了。像这种情况啊，在高速行驶时，轮子有可能会跑掉，是非常危险的，后果不堪设想。现在我们只能换上新的了。首先，我们把轴承的底座给擦擦干净。我们跟轴承上涂上一些润滑脂，之后我们把轴承放回底座，我们把这个油封轻轻地敲进去。我们跟这边的轴承上也涂一些润滑脂，之后我们把轴承放回底座。好，整个刹车板跟珐琅头已经组装好了，现在我们把羊角给装上去。现在我们把 ABS 传感器安装上去。现在我们把挡泥板安上去。现在我们把组装好的刹车盘和珐琅头安装上去。我们调整好这个螺栓以后啊，一定要上这个锁销。最后我们把防尘罩轻轻的敲好。现在我们把刹车分泵安装上去。好，现在我们把分泵螺栓固定紧。通过我们的维修以后啊，现在已经恢复正常。导致这个故障的主要原因是轴承损坏以后没有及时更换导致而成的。我建议大家呀，在出现类似情况以后，必须及时检查和维修，否则会非常危险。西瓜视频。